不少在外头租的朋友可能会反映说，电费怎么会这么贵呢？因为有民众就说自己租了透天厝的分租套房，这房间里面呢只有小冰箱跟电视，和房东一起共用电表。结果在7月的时候，他用了177度电，房东是收他电费2354元。等到了9月呢，是用了141度电，电费更是被收了3450元，也让他怀疑说，房东是不是把自己的电费转嫁给房客们来负担了。而有网友就帮他算这样子1度电等于要收24块钱根本可以去投诉了。也有网友建议他装独立电表，不要跟房东共用，就不会有这么贵的问题。另外也有人建议，虽然呢他的这个房间里面家电就只有电视跟冰箱，但是其实也要注意，冰箱如果老旧的话就容易耗电。包括台电也提醒了像是你的冰箱门如果说密封的胶条是老化变形或是沾染污垢的话，很容易就会造成密封不良、冷气外泄，导致压缩机必须要更频繁的工作，所以耗电量自然就会增加。假如说呢，你用这个1张 A4 的纸夹在冰箱门缝，发现说这个纸张能够轻易被拉出来的话，就表示说这个冰箱的密封已经变差了。轻微变形的胶条可以用吹风机加热恢复，或者是你可以用凡士林涂抹在门跟胶条接触的地方，可以延缓老化，还有改善这个密封的状况。但是如果是比较严重变形或是破损的话，就得要找人来更换了。而其实台电呢也提出了7大的省钱方法，包括是让冰箱保持高效率运转并省电，像是呢避免把冰箱放在这个阳光直射处，因为周围的温度如果上升的话，就会增加耗电量。还有这个冰箱的背面跟左右两侧呢都要保留10公分以上的通风散热空间，这运转的效率也会提高。而一般建议使用的这个状况下，温度呢要调到适冷。如果说你长时间调强冷或是极冷的话，会增加耗电量。另外，食物储存不超过80%，因为放太满的话，会使这个耗电量增加4%到5%。而热食也要放凉之后再放入冰箱，因为如果直接放到冰箱的话，将增加耗电量。还有要定期清洁冰箱内外，可以帮助散热。最后呢，就是要尽量减少冰箱开关门的次数，而且开门的时间也要越短，才会越省电。10月份的民生电价确定要调整了，平均的电价调涨是0.71%，预估会影响到1400多万户。经济部长龚明鑫是强调民生用电和发电成本偏离度是越来越大了，所以会进行适度修正，影响幅度真的很小。不过呢，这个被国民党立委痛批说要解决台电的财务黑洞，应该是要放弃非核省主牌，而不是把人民当成提款机。10月电价确定掌声响起，主要针对民生用电，平均微幅调涨0.71%。对于家庭用户以及小店家来说，生活开销以及营业成本都将变沉重。如果让核2、核3来帮忙的话，对台湾的电价呢会有相当的帮助希望核2、核3能够考虑研议。核说董事长童子贤再度提起核能的可能性，他强调台湾民众最在意的除了不缺电，另外就是希望使用经济实惠的电。不过行政院则提出，台湾平均电价还是低于日韩。问题是我们的所得跟日韩比还是不能比的特别是跟日本差一大截，所以这样的比是不伦不类的。对台电的财务黑洞而言，这根本就是杯水车薪。但是涨电价受苦的却都是基层的民众。政院主张调整幅度已经考量关税冲击、民众的负担能力以及健全电价结构因素。新上任的经济部长龚明鑫也强调，影响算是很小。那现在是等于是调整1个百分点都不到，所以可能影响幅度只有0.0多而已，所以影响我觉得还是很小。民生用电的部分跟我们的这个发电成本，实际上那个偏离度已经越来越大，也算是适度有一点点的修正。但在野立委认为，要真正解决台电的财务黑洞，问题仍是民进党应该修正能源政策走向，而非要全民买单。只能透过涨电价，人民被迫当提款机，放弃非核省主牌的意识形态，全面检讨能源配比与政策方向。因为这一点点的修正，其实只替台电增加60亿收入，难以填补超过4700亿的累积亏损，却一次影响了1000万用户。10月开始，民生电价确定要调整了，那全台1400万户的住宅还有小店家，
每个月电费会增加大概60到70块钱。有早餐店的业者就透露说这一次涨幅还能接受不过这个店面的冷气还有冰箱的用电量大，就怕未来电价还会再涨。对民众来说是担心小店家可能会把这个电价成本转嫁给消费者，导致外食费又在上扬。那物价增加，让大家生活压力会变得更加沉重。煎台上萝卜糕煎到焦焦脆脆，再倒入一大匙蛋液，撒上油葱酥、葱花。早餐店一早订单不断，老板手没停过。但除了外送单，内用也要顾，只是开店营业用电量大，10月电价却要调涨了。小商家用电700度以下每度调涨0.1元，700度以上不调整。能不涨是最好但是如果说一定要做一些调整，我认为这一次的调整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我认为没有必要去做价格上的调整，去影响到消费者的一个心态。业者透露，早餐店用电大约1000度，吃电魔王就包括夏天避开的冷气，还有每天开关放饮料、食材的冰箱也非常耗电，就担心未来电价继续涨。1度电我不希望超过6块钱，因为超过6块钱，对于一般民众、对于一般小商家来讲，就会有相当大的压力。10月起，民生电价平均涨3.12%，1400万住家小商家受影响。除了电价，每月电费最多增加70元，住宅部分700度以下每度涨0.1元，701到1000度0.2元，1001度以上则是涨0.4元。换算下来，4口之家用电约700度，每月电费最多增加70元。我觉得是100以内都 OK 了。如果是99涨一次还可以接受如果说一直持续要涨应该是小康家庭都没有办法吧。还好啦，只是觉得能够不涨就不要涨，因为会增加自己的那个负担就是它可能会转嫁在消费者的身上，可能便当或者什么会增加个5块10块之类的，我觉得应该会很普遍吧。民众就担心，不止电费变贵了，小商家电价涨可能影响民生消费，物价跟着涨，里里外外生活压力更沉重。总统候选人维安是否亮相？伊朗就传出有